行了行了，不是高峰，我不逗你了。实话跟你说，我就是高峰，高峰就是我。那我得考考你，还考考我啊？你要考什么呀？你考你点农业小常识，你会考吗？你我考啊，我一会儿就给你烤的外焦里嫩，软软乎乎，热气腾腾。你跑这儿抓了，你光考，赶紧考来吧。我来问你来答，什么地上种什么瓜？这个问题难不住我，水面能种大西瓜，又甜又脆又起沙，又甜又起沙耶，嘚儿嘿嘿，嘚儿嘿嘿，甜掉你的牙。我来问你来猜，什么发芽水一栽？这个问题难不住我，养高牛犊水里栽，个个都是双胞胎，都是双胞胎耶，嘚儿嘿嘿，嘚儿嘿嘿，把你水乐歪。我来问你来说，什么下蛋什么抱窝？这个问题难不住我，你嫂子管蛋你个抱窝，有鸡有鸭又有鹅，有鸭又有鹅耶，嘚儿嘿嘿，嘚儿嘿嘿，男的找女的多。说啥？不不，那个公的找母的多。你咋骂人呢？我什么时候骂人了？那我问你，什么下蛋什么抱窝？你怎么说我嫂子跟我哥？哎，你家是不是有个养殖场？有啊，养殖场对吧？有啊。种蛋归谁管？我嫂子啊。孵化归谁管？我哥呀。这不得了吗？你嫂子管蛋，你哥抱窝吗？这不是。讨厌，不讨厌你就哎，甭管，反正我就是高峰。你不是高峰，我怎么不是高峰了？你科技知识啥不懂，纯是顺口瞎胡蒙。哎呀，我说这么多，你咋就不信呢？你不懂，你不懂，你们家水箱里种西瓜，看来不拿点真东西，你是不相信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这是我新发明的，我告诉你，无土栽培大西瓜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哎呀妈！我照片啥时候跑你那去了？忘了是咋的呀？啊，有一回你们村里闹鸡瘟，我给你写了个药方，回头你写的感谢信里边寄了一张照片，你忘了？那这么说你真是高峰啊？是，不过这个拿这照片以后吧，那个见面不如闻名。拿过来吧，行，反正那这么说，我刚才错怪你了。这回你相信我是高峰了吧？那你不生气吧？你离我远点我就不生气了。那行，男女授受不亲吧。上船吧。可以上船了 啊那我哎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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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等问点事儿，问点事儿啊。啊，刚才你说的话还算数吗？我说什么了？怎么扭头就忘了？你说你啊，我说什么了？刚才你说如果高峰没对象你咋办？哎呀妈，那不人说着玩的吗？你真是这说着玩是吧？啊，那我也说着玩，你们村我不去了，我说着玩回家。哎，你别走啊，还没走远呢，还有啥事儿啊？上船吧。可以上了啊。哎哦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妹妹对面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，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的河？小船悠悠水中波，奔海水面腾腾的波，采一朵水莲花，妹妹送哥哥，悄悄话儿悄悄说，甜甜蜜蜜洒满河。谢谢两位，这个演员叫曹辉。